大家可能曾经注意到过，伊拉克的前总统萨达姆和二战期间的甲级战犯东条英机都是被绞刑处死的。事实上，这也让人有些奇怪，为何会被绞刑而不是被枪决呢？事实上，对西方国家来讲，绞刑和枪决是有着不一样的意义的。当初萨达姆和东条英机都是被西方法庭处决，所以最后会被执行绞刑的原因也是一致的。其实原因很简单，那就是用来羞辱他们，因为在西方国家看来，对于贵族或者有身份的人判处死刑，可以借助外物，例如枪刑等等，但是对于贫贱的人，或者没有身份地位的人，他们没有资格用枪，一根绳子就足够了。而对于萨达姆这样的前总统，以及东条英机这样的军队头领执行绞刑，显然是非常屈辱的。另外，在历史上执行绞刑的大多也都是一些十恶不赦的罪犯，所以这也可以看出法庭对这些罪犯的重视。东条英机最后为了逃避绞刑，甚至还准备剖腹自杀，却没想到被医生给救了回来。